观之道，为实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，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。您知道吗？我们温馨的家里其实藏匿着一种可以致癌、致畸、致过敏，甚至致命的毒素。这种毒素无处不在，会蓄积，而且还耐高温。这种毒素到底是什么呢？家里的哪些地方容易藏匿这些毒素呢？我们又该如何针对性清理呢？在开始今天节目之前，还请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支持对小关非常重要，谢谢大家。尽管现在是冬天，但不少地方还是有连续的阴雨天气，衣物挂出去总是干不透，连袜子都不够换。当你从鞋柜里取出换季的鞋时，却发现它们已经长满了霉斑，而家中的墙角和卫生间瓷砖上也布满了霉迹。发霉是由一种叫霉菌的生物所导致的，而随处可见的霉斑证明霉菌已经在家中扎根。除了影响家里的美观和卫生，霉菌还是被世界卫生组织列入 I 类致癌物，可能会对人类健康产生威胁。霉菌及其对人体健康的影响有多大呢？霉菌属于真菌类群，它们拥有细胞壁和真核细胞的组织构造。这些霉菌在外观上多种多样，颜色从白色、黄色到绿色、褐色乃至黑色不等，有的甚至长出类似毛发的结构。在生物学和生态学领域，霉菌扮演着关键角色，它们能够分解有机物，助力植物成长。在自然界中，霉菌有3万多种，其中大约有200多种可致癌，常见的有黄曲霉菌、镰刀菌等。其中黄曲霉菌产生的黄曲霉素毒性是砒霜的68倍。室内有大量的霉菌时，其产生的孢子和菌丝可以引起许多人的过敏反应，导致打喷嚏、鼻塞、喉咙痛和呼吸急促等症状，甚至进一步发展为免疫力下降和哮喘等严重过敏反应。霉菌性感染还可能引起呼吸道感染，严重者可能导致霉菌性肺炎，特别对抵抗力弱的婴幼儿、慢性病人和老人危害更大。霉菌感染皮肤还会导致季节性皮肤病，如皮炎、汗斑、足癣。最让人容易忽略的一点是，对于孕妇来说，长期接触霉菌毒素还有可能引起胎儿的畸形或流产。家里5个地方容易潜藏霉菌。在家庭环境中，霉菌倾向于以下5个地方潜藏：一、卫生间。常见的霉菌滋生地包括墙角、瓷砖缝隙、浴帘、水龙头等区域，以及浴室密封胶。有数据显示，在全球范围内，浴室密封胶是最脏的地方，56%的家庭在霉菌测试中被发现为重度污染。2、冰箱门。冰箱门的塑料密封条是霉菌的理想滋生地。霉菌通过孢子繁殖，它们能够抵御极低温度，最低可达零下50摄氏度，如耐低温的链革孢霉菌可引发呼吸过敏。此外，冰箱门上还可能有很多别的霉菌，比如多主治孢、青霉、黄曲霉、烟曲霉等。一旦人体进食这些微生物，容易引起腹痛、腹泻等疾病。3、洗衣机。洗衣机内桶的潮湿环境易于培养霉菌。此前，上海市疾控中心曾抽样检查了128台使用半年以上的洗衣机，结果显示，洗衣机洗涤桶内槽中的霉菌检出率为 60.2%， 而且洗衣机使用越久，洗衣次数越频繁，洗衣槽里霉菌孢子数量就越多。这些霉菌会对衣物造成2次污染，从而造成对人体的损伤。4、盆栽植物。盆栽植物及其周围环境，如湿润的土壤和花盆，以及木屑、淘米水、鸡蛋壳等肥料，容易发霉。这是因为水插植物的根枝长时间泡在水中，切口会慢慢腐烂，若不及时剪掉，就容易衍生霉菌。而盆栽植物除了湿漉漉的土和花盆，一些辅助肥料、落叶也容易滋生霉菌。因此，对于有过敏性疾病的人群，一般建议不要在封闭的室内养花草。5、发霉食物。发霉的食物通常会在表面或者内部形成霉菌孢子和霉丝，霉菌孢子和霉丝可能会渗透到食物中，即使将发霉部分去掉，也可能无法完全去除。如果食用含有霉菌孢子或毒素的食物，可能会引起食物中毒和健康问题。我们应该如何预防和去除霉变呢？1、保持室内空气流通和干爽，多开窗，保持室内通风和干燥。也可以在家使用活性炭或艾条进行干燥，或者利用小苏打粉、咖啡渣等天然除湿剂。有条件的话，也可以使用除湿器来降低室内湿度。在浴室、厨房和地下室这些容易潮湿发霉的地方，最好保持窗户开启或安装独立通风系统。
每周可以使用60°C的热水进行清洁，抑制霉菌生长。洗手、沐浴和烹饪后，不要急于关灯和关闭排气扇，最好等水汽完全消散后再关，并且要及时清理墙面、镜子和地面上的水汽，可以使用风扇或铺条长毛巾来帮助擦拭。2、定期进行清洁以预防霉菌。定期清洁也是预防霉变的关键。收藏鞋子和衣物前，一定要确保它们已经彻底干燥。晴天时，应将它们拿出来晾晒透气。垃圾桶应放在室外，每天及时清理厨房等处的垃圾，避免霉菌生长。空调机和空气过滤器中的储水区和温暖环境是细菌、霉菌的理想繁殖地，因此需要定期清洗和更换滤网。进行这些操作时，为了预防霉菌感染，佩戴口罩和手套是很有必要的。此外，还要定期给冰箱除霜和清洗，保持干燥，保持冰箱下的盛水器清洁干燥。对于布艺沙发、窗帘、地毯等容易藏匿病菌、真菌、尘螨的物品，要定期用热水清洗，必要时使用有合适滤网的吸尘器。家中被子、床垫、枕头等也要尽量保持干燥。3、霉变出现要及时处理，如果家中已出现霉变，要及时处理。发霉的书籍、报纸和衣物应立即清除。对于衣柜等木质家具，先用干的纸巾擦干净，或者用干刷子刷拭，将发霉的地方清理干净后，用风扇吹干，放置干燥剂吸走湿气。如果室内已出现霉斑，可以将厨房专用纸放入漂白水中，吸饱水后直接敷在霉菌生长处约10分钟，1-2次就可去除。也可以使用70%至80%的酒精或专门的除霉剂洗刷墙壁。清洗时要注意通风，同样要戴上防护手套和口罩。霉变食物及时清理，避免引起健康问题，特别是大米和花生在潮湿环境下容易发霉，产生黄曲霉素这种强致癌物，应尽量现买现吃。无处不在的毒素，霉菌竟比砒霜还毒，这个可怕的毒素其实就是霉菌。霉菌到底有多毒？王教授告诉我们，常见的一种霉菌黄曲霉，明确可以引起肝癌。变成黄色的大米粒，变成黄褐色，吃起来发苦，有哈喇味的花生米就是被黄曲霉污染了，是不可以吃的。空气中最常见的链革孢、支孢这2类霉菌会导致呼吸道过敏，引起过敏性鼻炎、哮喘。水果发霉长的绿毛是青霉菌，也可以引起呼吸道过敏。霉菌还可以作为感染源，引起感染性疾病，如烟曲霉菌会破坏肺部组织，引起真菌性肺炎。这种肺炎无法用抗生素治疗，会比一般的细菌性肺炎、病毒性肺炎的死亡率更高，并且烟曲霉还会引起特殊的过敏反应，如变态反应性肺支气管曲霉菌病，会出现哮喘、低烧，甚至可能咳出褐色痰栓。另外，家里霉菌的毒素会积累，孕妇如果长期接触，还会引起胎儿畸形。2、霉菌的特点，家里有东西发霉了，该如何清理呢？专家表示，霉菌耐高温、蒸、煮、炸这些方式都无法清理霉菌，只有紫外线对霉菌的杀灭作用是比较明显的。霉菌不仅难以清理，并且毒性还很大。数据显示，霉菌的毒性是砒霜的68倍。王教授解释，少量霉菌，其毒素长期积累后就有致癌的可能。发霉的食物，就算切掉了霉变的部分，也建议不要吃。3个意想不到的区域容易藏匿霉菌。专家告诉我们，家里有一些意想不到的地方，很容易藏匿霉菌。1、调料，调料存放不当会滋生霉菌。您知道该如何正确保存调料吗？不同的调料有不同的保存方法，如食用油、酱油、醋是可以常温保存的，但要远离灶台放置，不要让它们处于高温环境。而花生酱、沙拉酱、腐乳以及蚝油、辣酱、豆瓣酱、黄豆酱、虾酱等应该放入冰箱冷藏保存。盐、糖、胡椒粉、味精等不用放冰箱，要密封保存，防止受潮。糖、盐如果结块了，问题不大，而胡椒粉、辣椒粉等结块了，说明受潮了，就可能滋生霉菌，不建议继续食用。香叶、八角等大料也要密封保存，防止受潮，避免高温。建议调料盒、调料瓶都要定期清理，同时还要注意调料的保质期。2、洗衣机，洗衣机的真菌检出率超过60%，并且外面的密封圈也很容易藏匿霉菌。建议内衣裤单独洗，或用专门的洗衣机洗。洗衣机用完后要打开盖子，以便通风，
洗衣机的放置洗涤剂的盒子也要打开通风。平时可以用洗衣机清洁剂定期清洗洗衣机。专家指出，厨房洗菜池的下水道口也会容易滋生霉菌，要定期清理。卫生间的瓷砖缝、肥皂盒、浴帘下1/3处都是很容易滋生霉菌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。如果你对今天的内容也有着自己的看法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分享给大家。喜欢小关，别忘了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